欢迎收看《野人七号部落》。现在我跟老婆两个人呢，竟然在越南的岘港。今天穿情侣装 ，OOTD， 他帮我配的。他要平反这一阵子以来一直帮我带错衣服这件事情，所以他今天决定帮我搭配一下全黑系列。其实也是没什么 OOTD 啦，反正就是我的品牌这样子。OK， 经过了一波三折，因为。哎，我觉得还算是有一波，有吗？一波两折啦，没有到三折。我老婆这个人呢，其实就是蛮贴心，再加上她其实就是喜欢自己弄一堆很碎的事情，这样，即便是现在已经生了木木，事情更多的时候，还是想要自己做。从一开始的签证，然后到定行程，什么零零总总的，全部都是她在处理。她个人也觉得这是一种兴趣吧，所以我就想说啊，那就让她去处理这样子。然后一开始的签证是其实是比较没有那么的顺利，因为填错资料，再加上他们的工作天时数又比较久，然后本来已经打算来这边落地签了，但是我跟你讲，一切都是最完美的安排，我们顺利的通过了这个越南的入境的这个地方。今天我们住的饭店也是我老婆精心订的，其实这主要是我跟我老婆的小小的度蜜月，难得是我们两个人一起出来玩，所以我就跟他讲说，今天身份是男朋友女朋友，好啊，想要来点刺激的、喔。今天呢，其实我们住的房间呢，还是要带大家那个 view 一下，我觉得是大家可以接受的啦，因为毕竟来越南，其实他的这边的消费就是比较低一点点，所以当你想要住的好一点、吃好一点的话，其实应该是负担得起的。这个房间呢，大家可以这样转身一看，它是有一个客厅。蛮大的客厅，然后还有一个房间，浴室是蛮大的，然后是有一个浴缸，我带大家去瞧瞧。那这个地方呢，就是一个小吧台，冰箱应有尽有。那这边呢，就是一个我们睡觉的地方。我觉得睡觉的地方它有一个小小的巧巧思，来到现场才会感受到，老婆可能都没感受到。我跟你讲为什么，来这边讲话呢，就会有一点回音感，有没有发现？有点小回音感，因为比较空嘛，因为比较空旷。那进来这边呢？因为用了很多的地毯、窗帘、被子，所以你来这边有没有一种消音的感觉？有，比较没有那种对，消音感觉让你晚上在睡觉的时候呢比较好睡一点点。这是你住过那么多饭店发现的一个很重要的我跟你说，我其实真的很适合去那个三五 Tate 的那个地方，帮他讲一些东西。他是属于设计跟准备让人家住进去的那个负责人。我是住很多饭店，然后住很多家，住很多民宿的一个使用者的心情，所以我可以马上就感受到说，哦，这地方怎么样好，这地方怎么样不好，这样你晚上能不能睡得好？对，到底就是怎么样会觉得哦舒服，所以我可以跟他们大家分享。然后在这边。来，就是我们的这个浴缸，你的基本配备，我的基本配备，因为出来就是还是想要有放松感，最好的一件事情就是至少回到饭店会有一个浴缸。哎，干湿分离之外，它这个马桶跟沐浴的地方是分开来的，等于是它是等于是我绕一圈这样子。当然这边有保险箱什么的，带大家来看最后的地方，注意看哦。一岘港之所以叫岘港，就代表它是在海旁边嘛，所以它这边有一条非常长的海岸线。虽然说现在已经接近晚上，但是呢，打开之后，打开就夜生活即将开始，有没有？对面就是一种海滩酒吧，而且这边的饭店都好漂亮，有很多知名的饭店。但是我们这次选择的这间饭店是老婆精心选择的，我老婆不喜欢花钱。他喜欢花在刀口上，所以他有时候会看，比如说上网有优惠的，他就会想说去选哪一间，或者是哎、欸、房间大的有符合我们两个夫妻的需求的，他就会去选择他一间，不一定说一定要哪一间这样子。所以今天的房间跟大家报告一下，3900块，它的价格真的是住得舒服，然后又觉得好像可以当一点大爷感。等一下呢，我们要去越南的夜市，我觉得我就不太会把这个 GoPro 啊什么都拿出来，要稍微注意一下，不要自己还是要保护好。对，这次不是说跟着团队出来拍摄，大家会保护你。这次我要赶快对，启动另外一个心态，等一下收一收，准备出发，来到了三茶夜市。三茶 Night Market。双菜拉 market， 我们今天的晚餐就在这边解决。我最喜欢吃夜市了，夜市舒服，进来就闻到浓浓的榴莲味。热带国家的榴莲就是好吃，就是香。等一下我们会一路吃到爆，看有什么好吃的再跟大家分享。哎、欸，老婆有刺青贴纸哎，宝贝在下，想不想重回当时美亚的概念？哎、欸，我老婆没刺青，我顶多就是
穿穿耳吗？这是一定要，山竹是一定要吃的。好，我们先吃一点真正的食物，等一下再来买一些有的没的。好，这龙虾好像不错哦，要吗？还是要先看一下？看一圈，这里每摊好像都蛮好吃的，烤肉腌的很好哎，而且龙虾是好像装饰品哦。这龙虾的数量怎么多啊？每一摊都是龙虾，然后这一排看过去有大概50摊。刚刚我们的右手边这一条，每一摊都在卖龙虾。我觉得我们这应该是要来试一遍。好啊。我跟我老婆就是有点犹豫不决，因为每间都看起来很好吃。各位，我觉得你们自己再来这个夜市好好的逛一下。我要吃什么，就我自己决定了，因为我怕我等一下真的会没时间拍给大家看。另外一点就是，这边还是会有点危险，尽量还是不要把什么东西拿出来。我们两个现在很像小学生，很像小学生坐在这个椅子这边。他们这边周围的店家应该都是朋友关系，可以坐在这边，然后叫各摊的，然后一起送过来这边。OK， 现在我们刚刚叫多少钱？280万。好了，我们刚刚叫了一堆那个烧烤，357块台币。然后叫了一只龙虾，大概一只龙虾300块，不到300，200多块。刚刚叫了一些饮料，所以这一餐我们应该是600块解决。差不多600块解决，还可以吃到龙虾大餐。在等待植物过程中呢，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老婆做的功课，就是我们在这边呢移动都是用 Grab 一个 APP 叫计程车。 Grab 这边有多方便，因为你不用怕被现场的计程车乱喊价，其实在 APP 点好它就直接会用信用卡扣款。机场到我们住的饭店车程大概15至20分钟，竟然吓到哎，只要70块台币。刚刚从饭店到这个地方大概只要10分钟，哎，50块还蛮方便的。所以我们明天如果要移动去惠安或者是移动到哪边的时候，应该都是会叫 Grab 会比较方便。他们车蛮多的，很快就到了。对，我们本来是要租摩托车，但是后来发现摩托车我看到一堆人就乱骑，然后骑得很恐怖。我想说减低一些车祸的风险，取消这个念头。来了来了，哇，一定要先吃看看这个三层肉烤的怎么样。很 juicy 哦，我有感觉到。它烤的一点都不干的，跟我有的拼呢，因为我算是蛮会烤肉的。那我来看一看，这烤的蛮好的。哦，好嫩啊，很好吃哦。对，哎，好吃哎，而且我觉得真的很便宜，因为像这种一块猪肉，它在台湾可能要150了。好吃，好吃。我爱吃榴莲的老婆。来哟，现切的哦。你先吃啊，先告诉我是甜的还是苦的。甜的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那我喜欢。这种真的冷冻很好吃，冷冻很好吃。嗯，好喝，而且有一个一粒一粒的，不够绵。但是这个好酥哦。这好吃是甜的。嗯，老婆带我来按摩，算高级的按摩店，奢华。还是你要那种四手的，四手两个人这边有吗？好像有。好，我们先不用，先不用。好，我们来这间按摩店，结束之后我再跟你们讲舒不舒服。看起来是装潢蛮不错的。好，准备按摩去。好像真的是蛮高级的哦。对，但是我觉得就是这两天还有空的话，我们去比较那种传统一点的。你会觉得比较像来越南的感觉。好啊，反正今天就是让我们早起搭飞机放松一下，这种比较高级。对对对，比较不会累的，连这都设想到，厉害。我先喝看他的茶。嗯，但椰子干感觉很越南有一个很奇怪的地方，他们很不爱开冷气，车上他也不爱开冷气。啊，没关系，等一下就应该会舒服了。按完摩了，超级无敌舒服的。瑞士按摩我比较起来，有可能是我心中第一名。你不觉得他的按是那种用他的手掌，或是用他的有面积的地方去按你，又很到位？你大概5分钟就是、我就开始打呼了。你最近按摩的一次应该是太累了，有一年前，就是我很少按摩，但我又很想按摩，因为按摩真的蛮舒服的。在国外按摩好享受。在台湾我就觉得事情很多，主要是我在台湾就是有那个时间按摩的话，我就会想说有很多事情要做，我就想说算了，没办法了，没有时间去按摩。你
没有在放假的感觉。在国外就是，好像没事做，就是来按摩这样。所以那个圈圈他整天在按摩，我也是觉得很屌。他说我哪有整天，一个礼拜三次。这边这间真的是推荐给大家。我跟你说，他这个技术不错，但是小小的缺点就是，他应该是刚吃饭吃到一半的时候，什么味道？然后我们走进来，他就想说赶快赚这一波。